亲爱的，艺术。神经病！没事吧？没事，我看错了，那人不是叶教授。哎呀，你看下这么大的雨，我觉得那叶教授也不会来的。要不咱们先回去吧？啊，行。这样，哎，你这脸色不太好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不是这两天事儿多忙的，歇会儿。啊，要不你先在这坐一会儿，我出去给你打台车。海底居然不接电话，连2峰电话也打不通，关键时刻靠男就是没人。哎，初夏，你没事吧？要不咱们俩冲出去坐公交车吧？初夏，你没事吧？哎呦，我的姑奶奶！你平时体壮如牛的，偏偏跑这种地方来给我发烧来了。哎呦，这怎么办呢？哎，初夏，你能不能坚持住啊？要不我拨120？只有过美丽风景，只有过不太清晰，也曾不做很梦，梦梦的盼你。喂，孟初夏，我让你考虑考虑，你还真跟我玩消失啊？等我。你是哪？师兄，我是丁飞。我跟初夏在郊区的公园，他发烧了，现在接不了电话。发烧了？那你们2个有车吗？没有。啊，你们在那里等我。我们都怕寂寞，我们那你再撑一会儿，马上就有人来接我们了。在开始的时候，都认真想过在一起生活，我们都怕降落，要在爱什么天气还跑到这里来？跟我走，我车在外面，帮我拿一下。
相爱的心许你，不管多远距离，在这种我的心在等待曾经人的要命的爱情。就这样。我刚忙完工作。刚才下雨了是吧？是啊，刚刚下了点雨。不好意思，我没听到你的电话，你们没被领到。别担心，沈总现在已经接上了。你这是感激的眼神吗？对呀、谢谢你一次又一次啊，把我妈送回家。哎，小朋友，你为什么会说又呢？丁小姐，她好些了吗？刚才那针退烧针打得还挺有用的，现在已经开始发汗了，我估计啊，再睡一会儿就好了。叶教授，叶教授呢？还叶教授呢？你都烧成这个样子了，回头瑶瑶手术没做成，我看你就先进医院了。妈，对不起你。房子没了，房子没想着，妈，对不起你，是妈没有，我想。平时装的什么都不愁，现在病了才知道把心里的苦都说出来。好了，梦想不怪你，就给我好好休息，好好养病，事情会一件一件都解决的。这衣服都湿了，你先起来，我给你换件衣服，你再睡。丁小姐，公司还有事情，我就先走了。初夏，麻烦你来照顾了。成吧，那我就先不送你了。今天谢谢你了。你做的粥吗？手艺不错啊。我走了。留下也没你那份儿。叔叔慢走。